针对加拿大第6波疫情扩散的情况，加拿大联邦交通部长奥马尔·阿尔加布拉表示，联邦政府上午取消航空和火车乘客强制口罩令的计划，但他也强调，监管规定会根据专家建议和疫情变化而改变。针对美国一名联邦法官否决政府要求乘客在公共交通工具上佩戴口罩的规定，阿尔加布拉表示不愿对此事发表评论，但他表示加拿大政府的决定基于科学数据。他强调，事实证明口罩可以提供额外的防护层，加拿大将继续遵循公共卫生专家的建议。Legis 民调公司与加拿大研究协会公布的最新调查结果指，每4名受访的加拿大人当中，就有1人表示自己曾经感染新冠病毒。虽然一些省份已经取消了口罩政策，但是加拿大首席公共卫生官谭咏诗建议国民在室内场所继续佩戴口罩，因为加拿大目前正在经历第6波疫情。安省政府至今尚未决定是否将高风险室内场所的强制口罩令延长。安省首席卫生官基兰摩尔医生认为，延长该措施可能有必要。摩尔医生上周曾建议，公共交通工具、医院及护理院等容易感染新冠病毒的场所，在原定4月27日到期的强制口罩令应该延长期限。摩尔医生此前曾表示，民众不需要在什么地方都要佩戴口罩。美国疾控中心建议民众在公共交通工具上佩戴口罩。美国佛罗里达联邦地区法院法官凯瑟琳·金博尔·米泽尔在判决中表示，美国疾控中心未能证明口罩规定的合理性，也没有遵循适当的监管程序。周一晚上，美国运输安全局表示将不再执行口罩政策。美国各地航空公司和机场正在逐步废除口罩政策。美国白宫新闻秘书帕萨基周一在谈到佛罗里达州法院的决定时表示，这显然是一个令人失望的决定。截至发稿时，加拿大新增确诊5392例，累计确诊3654803例，新增死亡8例。安省新增确诊1073例。針對加拿大第6波疫情擴散嘅情況，加拿大聯邦交通部長奧爾馬阿拉加布拉表示，聯邦政府仲未取消航班同埋火車乘客強制口罩令嘅計劃，但佢亦都強調監管規定會根據專家嘅建議同埋疫情嘅變化而改變。針對美國一名聯邦法官否決政府要求乘坐公共交通工具上佩戴口罩嘅規定，阿爾加布拉表示唔針對此事發表評論，但佢表示加拿大政府決定係基於科學依據。佢強調事實證明口罩可以提供額外嘅保護層，加拿大將會繼續遵照公共衛生專家嘅建議。呢個民調公司同埋加拿大研究協會嘅最新統計調查結果指出，每4名受訪嘅加拿大當中就有1人表示自己曾經感染新冠病毒。雖然一啲省份已經取消咗口罩政策，但加拿大首席公共衛生官譚詠詩仍然建議國民喺室內場所繼續佩戴口罩，因為加拿大目前正在經歷第6波嘅疫情。安省政府至今仲未決定是否將高風險場所嘅強制口罩令延長。安省首席衛生官摩爾醫生認為延長該措施可能有必要。摩爾醫生上週曾經建議，公共交通工具、醫院及護理院等容易感染新冠病毒嘅場所，喺原定4月27日到期嘅強制口罩令應該延長期限。摩爾醫生此前曾經表示，民眾並唔需要喺乜嘢地方都要佩戴口罩。美國疾控中心建議民眾喺公共交通工具上佩戴口罩。美國佛羅里達州聯邦地區法院法官凱撒林米澤爾喺判決中表示，美國疾病中心未能證明口罩規定嘅合理性，亦都冇遵照適當嘅監管程序。周一晚上，美國運輸安全管理局表示，將唔再執行口罩政策。美國各地航空公司同埋機場正在廢除口罩政策。美國白宮新聞秘書長帕薩基周一喺談及佛羅里達州法院決定時表示，呢個顯然係一個令人失望嘅決定。截止到發稿時，加拿大新增確診5392例，累計確診3654803例，新增死亡8例，安省新確診1073例。